工作是搞点演出啊？我们是搞流行演唱会。啊，流行演唱会。本来呢，我们师傅搞的。啊，我们师傅去看我施工搞。我跟你讲嘛，我师傅施工都是唱苗歌的。好不容易搞回流行歌去了。你会唱流行歌吗？我不唱流行歌，不会唱。我只会唱点儿歌。儿歌，我们也搞啊，你听。夕阳照着我的小茉莉，小茉莉，海风吹着她的发，她的发，我和她在海边奔跑，她说她要寻找小贝壳，月亮下的心里都睡着，都睡着，我的茉莉也睡睡了，寄给他一份美梦，好让他不忘记我。小茉莉，请不要把我忘记，太阳出来了，我回来探望你。小茉莉，请不要把我忘记，太阳出来。心里都睡着，都睡着。